这个视频真实的记录了小鸟病逝全程，不禁让人感叹人生苦短，鸟生又何尝不是？人生之志就像那不息之长河，虽有东去大海之志，却流程缓慢，征程多艰。然江河水总有入海之时，而人生之志却难以实现，令人抱憾终生。然涓滴之水汇成江河，已属不易。待到入海之时，更是深感已知渺茫。最后伸腿瞪眼那一刻，我就知道鸟生终矣。哀，救助失败的心情，谁能理解呀？心脏病患者请停止观看。啊，我命休矣，再见了主人，来世定要变成厉鬼来报答你。今生无缘陪伴，来生绝不相负。小鸟，我先告辞了。我轻轻的离去，正如我轻轻的来。我挥一挥衣袖，不带走一片云彩。